比特币的背后最大的功能是什么？是国家背后的最后的洗钱的工具。它是作为洗钱功能的价值，不是数字货币的功能。是谁呀？伊朗、中共、华尔街几个大佬，还有俄罗斯，包括世界几个大的像安哥拉这种国家，石油巨贪的国家，包括中东的几个小国家。那么现在经济领域，比特币什么情况？我再告诉大家，比特币没未来，货币一定倒闭货币比特币一定倒闭，没有任何选择的。有些话我不跟你们说，进入今天7个说的话进入今天7个说的话，618，比特币是共产党和伊朗和俄罗斯最大的一个洗钱犯罪的逻辑，是和西方所谓蓝金黄最大的罪恶工具。七哥最早在2008年，2018年我就说过，比特币的4%的庄家拥有96%的比特币，全世界谁敢说？它是中共情报、伊朗和美国华尔街培养了个洗钱工具，而且是暗网深网60%-70%的非法交易的这个使用的货币。